Hello， 大家好。有很多人私信问我指尖炎怎么办，今天我们来说一说。一般的指尖炎都是因脚底潮湿不通风引起的，轻度指尖炎会呈红色结痂，严重会化脓。轻度的话可以擦一些碘伏或者生理盐水消毒，重度的话就得借助药物来治疗，不过都得带上伊丽莎白圈，防止狗狗总舔不爱好。指尖炎发病几乎都是主人错误操作引起的，自己在家洗澡吹不干，出去遛狗回来洗脚只擦不吹等等。我是咪咕铲屎官，喜欢的话双击加关注，每天都会和大家分享养宠小知识。